32步背面口令分解：左边前卡收脚，换方向前卡收脚，斜后卡收脚，斜后卡收脚，上右脚蝴蝶步1、2、3搭4，退右脚5、6、7搭8，向右3个侧滑1、2、3，压脚向左3个侧滑1、2、3，一个奔跑向右转圈1、2、3、4，向左转圈1、2、3、4，结束。